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哥。刚才我还在睡觉啊，然后就听到外面有一阵那个噼里啪啦的声音。刚才我站外面看了一下，在我们这个阳台上面困了一只小鸟，咱们现在把它给去救出来。因为我们家的这个阳台是透明的，小鸟经常飞过来，就在那儿。上次已经有一只小鸟被困在这儿了，今天把这个小鸟给捉住，然后给它放生，能不能抓住它？哇！刚才我都已经抓住它了，然后我的这个手不敢用力，怕把它给弄伤了。因为我们家看一下，用的全部都是这种透明的玻璃，然后这个小鸟特别容易从上面飞进来。现在就是把它抓住，然后喂一点水，把它给放走。我怕它撞晕了，在这儿。哇，又飞了，飞哪去了？把它给捉住就行了。上次一只小鸟在屋里面都已经撞晕了，我回来的时候都已经晚了，已经伤得很厉害。这只小鸟也是。又飞了，真的是难捉住它。哦，已经抓到了，在这里。看来它很热，真的怕伤到它。喂一点水，然后把它给放走。这一只小鸟现在已经被我抓住了，现在给它喂一点水，看到它嘴巴一直张着，估计在里面困的时间也不短了。嘴巴还是黄黄的那种，应该是一只比较小的那个小鸟。啊，我真的怕它再像上一次一样，另外一只小鸟撞昏在那里。这个水已经接过来了，这自来水，不知道这个小鸟喝不喝？看一下，喝呀！呀！估计它不敢喝呀。哎，吓坏了！算了，现在准备把它给放走了。这只小鸟还很怕人。我给它水，它也不敢喝。现在准备去阳台上把它给放生。它这种野生的小鸟还是非常怕人类的。走吧。刚才那只小麻雀，我一张开手，一松开手，它立马就飞走了。在这里也是告诫一下那个咱们家里面的小朋友啊，这个小鸟是咱们的那个。你是有益的鸟类啊，咱们一定不要伤害它。遇到困难的，或者说是困到家里边的，或者说受伤的小鸟，一定要发挥咱们的爱心救助一下，然后把它给放归自然。好了，观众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先拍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视频请不要忘了点击关注，我是小哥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